点，陪你久一点。小黄居然给我发微信了，好紧张呀！赶紧听啊，寻思啥呢？等一下嘛，我好紧张。元太，我知道你暗恋我很久了，我仔细想了想，我们在一起吧。你想在一起就在一起呀，我不要面子吗？告诉你，我不同意。轮胎，你有病吧？追人这么久，正好人家同意了，你又搞上了。我马上就过年了，他现在要和我在一起，肯定让我去他家擦玻璃、洗被子、洗窗帘、打扫房间。想想都觉得害怕，这点套路我还不懂吗？哎呦我的妈！那你说怎么回事？就拉倒吧。年后再说吧。我操，这年轻人！宝贝，我可以问你几个问题吗？为什么平常是柜子，天柜是箱子呢？为什么喝酒的叫夜店，过夜的叫酒店呢？明明是站在电梯里，要是坐电梯呢？明明是磨夹的肉，要叫肉夹馍呢？为什么是太阳晒我，要叫我晒太阳呢？为什么我这么可爱，却没有人投票呢？滚！我不的。行了，别这么投票的事了，赶紧过来吃饭吧。我不的，我的票数已经满天飞了。但我想起来还有一个秘密，我的手相如乱，所以我上天入地的寻找你，给我尝上一口吧。赶紧吃饭吧。狗都是这样被偷的。万一偷我的人把我卖进了狗肉馆，再把我分成小块小块的，倒进油锅，加点生姜、大蒜，炒上10分钟，再放一把朝天椒。啊，不要！会辣死我的！今天过得担惊受怕的。
下了照片作为证据。我明明尿的是你左前轱辘的右下角，回来的时候我的尿居然在左下角，整整偏离了5公分，所以一定有蹊跷。准备，到。跳宝宝，那是奶奶尿的，按我溜出来了。你撒谎！刚刚我给我姐做了个测量，我姐的身高是24厘米，腿长是20厘米，比我姐的身高和腿长，切，才不可能尿那么高。准备，到，上家门。老婆，你给我解释。老婆，会疾风吧！对你表示同情哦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是学什么专业的？学建筑的。那你学建筑的，为啥不去搞建筑呢？那你那么矮，咋不去卖烧饼呢？出去！我不的。你最擅长的是什么？我最擅长的是在适当的时候说不行。举个例子。不行。出去！我不的。我看你简历说你数算不错。对呀。那我考考你啊，1314乘以520等于多少？286342。不对呀。快不快就完了。出去！我不的。咱们公司的理念是什么呀？永争第一。为啥呢？因为人们只会记住第一啊，没人会记住第二。比如呢？那我问你啊，世界第1高峰是什么峰？珠穆朗玛峰。第2呢？乔戈里峰。第3呢？甘城张家峰。出去！我不的。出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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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